今天我想给大家展示一个普利茅斯的德文郡和康沃尔难民支持慈善机构伪造的我从未签署的假文件，就是视频里这个文件。文件的内容是：我授权给英国签证和移民局、内政部等几乎所有的英国的部门都可以获取有关我或者我孩子的任何文件信息或记录，并讨论我的案子。这份文件一看就是被剪裁和拼接在一起的。大家看看文件上面两处明显的黑色的横线，你们就会知道这张纸是3份文件粘贴在一起的。他们把我另一份文件的签字裁下来粘到了这份文件上。他们为什么这样做呢？让我告诉你们答案。因为有人在英国警察系统中备注了关于我的虚假信息。我一直在告诉大家，英国前首相苏纳克和他的犯罪同伙在和中国政府勾结，他们因为钱帮着中国政府用砒霜毒害已经砒霜中毒来到英国申请庇护的中国人。我只需要一次公开公正的砷中毒检测，就可以证明我在英国遭受到的残酷迫害。而他们制作这份假文件的目的，就是想把他们备注在警察系统中的虚假信息扩散出去。警察局里的信息污蔑我有精神问题，他们扩散这些信息，就是让英国的任何单位、任何部门都不要相信我说的话。他们想通过污蔑我有精神问题，让大家不要相信前任首相苏纳克和他的犯罪团伙和中国政府勾结，迫害来英国申请政治庇护的中国人的犯罪事实。现在为了证明我的精神到底有没有问题，我给大家看一封律师信。1年半以前，因为我告诉沃辛医院的医生，被中国官员收买的腐败警察可能会来到医院阻止我得到真实的砷中毒报告。结果警察真的来了，因为我说有些警察腐败，他们就把我送到了梅朵菲尔德精神病医院。但是我立刻提出上诉，而且医院方面清楚地知道我精神很正常，一旦上法庭他们必定会输，所以他们对律师说我不需要上诉了，我可以随时离开医院。所以律师给了我这封律师信，告诉我随时可以离开医院了。我想他们在警察系统中一定没有备注我收到律师信的内容。我不清楚他们还在警察系统中备注了我的其他什么信息，但是我知道那些警察在我没有任何犯罪记录的情况下，曾经跑到旅馆污蔑我是小偷，给德文郡和康沃尔难民慈善机构的工作人员污蔑我卖淫。亲爱的朋友们，你们可以想象这是在英国吗？我在独裁专制的中国，在落后的泰国、柬埔寨，在伊朗，在我跑出中国后走过的其他的12个国家没有被污蔑，反而在我心中曾经认为民主法治情况最好的英国被如此污蔑。这不仅是我的耻辱，这更是英国的耻辱。让一个好人被肆意污蔑是英国法治的耻辱。在警察系统中出现虚假信息是警察的耻辱。如果我是那种随便出卖尊严、出卖身体的人，我会被山东省省长迫害砷中毒吗？我希望新上任的英国首相斯塔默、内政部部长等相关单位彻底审查我的庇护案。到底是谁？是哪个丧尽天良的混蛋在警察系统中污蔑我这个受尽中国官员迫害的无依无靠的女人？是谁指使德文郡和康沃尔难民慈善机构的工作人员伪造我从未签署的假文件？他们知道我是学幼儿教育专业毕业的，所以他们还把这些虚假信息发布到英国的托幼机构。他们这样做是想让我在英国找不到工作，他们是想在英国毁掉我呀！你们可以想象吗？英国竟然有如此恶毒无耻的官员！
我希望那些有心怀正义的人帮助我得到真实的砷中毒检测结果，把那些造谣污蔑、泯灭人性的恶魔官员找出来。我真的是受够了那些为了金钱帮助中国政府利用砒霜中毒毒害我们这些因为已经砒霜中毒来英国申请政治庇护的中国人的英国的腐败分子什么时候才能被送进监狱？那些前首相苏纳克安排到各个慈善机构的腐败的管理者什么时候才能被开除？那些利用职权在警察系统公然造谣污蔑我的人什么时候才能受到惩罚？英国的正义和法治在哪里？我只需要一次公开公正的砷中毒检测，就能把这些为了金钱出卖良知、杀害中国人的凶手抓出来。可是我怎样才能得到这样的砷中毒检测？